我们就完成啦。首先取出白色羊毛，往上卷，左右两边往内收，边卷边收，收成一个蚕茧的形状。接着拿出戳针，在结尾处进行戳刺，直上直下戳刺。结尾处固定好之后，接着开始边转动边戳刺。戳刺好之后，可以再包一点羊毛，让大小比较平均。蚕茧型戳刺好之后，接着开始帮它制作脸部。取出白色羊毛，卷成椭圆形，摆在中间偏下方的位置之后进行戳刺，沿着边缘先戳刺。接着要帮它戳出它的嘴巴，可以先用消丝笔戳上记号，写一个 Y 字形，接着进行戳刺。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椅子稍微再补一点羊毛。补好之后，再盖一点羊毛，将这边的接缝遮起来。再加一下下颚，可以将羊毛稍微折成三角形，放在下颚的地方进行戳刺。可以再加左右两边脸颊，让它做的有点鼓鼓的样子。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帮它装眼睛，拿出剪刀，将左右两侧剪出两个小洞。组装上去之后，确认没问题，就可以将眼珠用白胶粘起来。接着我们帮它戳出它的腰身，从上面把它做凹一些，像这样子的形状。再来帮它戳刺耳朵，将羊毛对折，拉出一个弧形，在工作垫上面进行戳刺，戳成片状。先沿着边缘戳刺，再翻面。戳刺好之后，可以用我们的手稍微搓一搓，可以帮助它塑形。耳朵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要戳两个哦。两个耳朵都戳刺好之后，将它们靠在一起，沿着边缘稍微修饰一下形状，接着稍微修剪一下，放在眼睛后方进行戳刺。一边戳刺好的样子，再戳刺另外一边。两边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戳刺一下嘴巴线条，将粉红色羊毛搓成细细的线，沿着凹槽处戳刺。多余的毛修剪掉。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戳刺它的脚，将羊毛卷成长条状，左右两边往内收，边卷边收，收成一个长条状。可以用我们的手稍微搓一下。开始边转动边戳刺，可以戳刺头尾的地方就好。戳刺好之后，脚的地方剪下来，要戳两个长条状哦。剪好之后，将后面的地方拨开。
放在肚肚的地方进行戳刺，沿着须须的毛戳刺。稍微戳刺好之后，接着用白色的羊毛将边边的地方铺一下。外侧戳好之后，内侧也要稍微戳一下哦。一只脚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每只脚都要帮它铺一下白毛。四只脚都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帮它铺上颜色。可以先用消丝笔画出要铺毛的位置。可以用这两个颜色，全部都是奶油色，去铺上颜色。一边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再戳刺另外一边。两边眼睛铺毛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帮它戳上鼻孔咖啡色，揉成2颗小球。鼻孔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帮它戳后面的颜色。戳刺好之后的样子，接着帮它再上一深色的。这样我们就完成啦。